发路线的人是静香，是我这条路怎么走，我就是这样子走，我绝对不会去开发新路线，因为台北太多单行道了。所以我如果走错一条路，我可能要绕很大一圈，我才有办法回去原本的位置。如果每天走不同路线，那听说对脑的活络度也比较好。可是你就是明明知道这一条会塞车，啊、这一条就绕路啊，所以就提早出门啊。那你为什么要走绕路的路线呢？没有，提早出门，它可以让你不用每天就是循规到你的脑部会激活，就是你。例如说，我平常是脑死。例如说，打麻将的不是打麻将，是训练你的脑嘛，对不 对, 对？就像你每天走不同路，因为你要想啊，你要想说，哎，我要怎么走，才会走到目的地。所以你帮我看一下，边录影边演说家的人是什么样子。好了，所以从不开发新路线的人是怎样？是谨慎保守、胆小害怕。我觉得蛮准的，是有谨慎、啊，我很谨慎，就是谨慎，没有要说后面的胆小害怕，对，谨慎、谨慎而已。好，不敢尝试新的东西啦。对，凉粉是奉公守法的人，看得出来。年头还有真的吗？有，可是我觉得应该是因为我考到驾照，我就马上上路。你是不是那一种开到前面明明？就是还有一下才会变成红灯的，然后又开始踩刹车，对，好像是哎，我也会，然后保持超级长的安全车距这样。可是我有时候开高速，我也是会就开到130左右这样。一百就是也是敢开这样，但就那一次，对不对？怎么大家好像没有什么？因为我们平常就在开一百，真的好像看到你的表情，我是就是有时候心中还会默念教练跟我讲，嗯，起步左右看。哦，我知道他是上车就会开始这样，安全带背好，对对对，保持左右两侧。所以你是不是你上车是会把所有东西都调好？对，就是一个习惯，就教练要好谨慎哦。然后他就停在路边，有没有？方向灯的，停在路边要出来，他会把车窗摇下。好不保守法，没有那么夸张，好乖哦，非常安全哎。这种人呢，就是非常的有安全感。可是因为我真的，因为我是考驾照是怎么讲啊？我是连脚踏车都不会骑的人。所以就是我马上考到驾照，开在路上，我是觉得超恐怖的，因为我从来没有自己驾驭过一个机器在马路上走动。机器，没有你这样这种人啊，就是他会提供你很好的安全感，对，但是你缺乏情调，就是会就是日复一日的做一样的事情。没有，我就是有安全感啊。对，你不要受伤。没有要提后面那一段，后面的奇怪哦。你曾经搭过那个晨曦开的车吗？一定，你会怕吗？我他开车我不会怕，因为我不太比例上我不太碎念，我是一个很温和的驾驶，但是他坐车很没有安全感，他坐我开的车他会很紧张，就像一只紧张的小猫一样，就像我们通常车不是这样子从那边这样呼过去吗？就从公车旁边过去哦，他坐在副座，他就这样。太戏剧化了，我们是最远的距离，太有临场感了。然后我好像就是在 VR 里，然后整个人往这里的那种感觉。他是开太近了，是不是？很近，而且我记得小珍姐坐过我们他开的车，然后我坐在前驾驶说：“你知道吗？你女朋友刚刚差个0.几公分，她的下半身说明脚就不见了耶，真的很近，好不好？”没有很近啦。哦，我好，对，我好像，对，想起来了，想起来了。OK， 但我觉得你车子有选很多种选择，学问其实蛮大的，而且你会发现其实差蛮多的。对，没错。对啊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说男生女生在选车上面，哎，观念也很不同哦。但是我觉得晨曦，你的选车方向好像男生很像男生呢。对，因为我不喜欢小车，大家原本都叫我买一些小车，我又不喜欢小车，而且我不喜欢没屁股的车，然后我也不喜欢掀背型的，休旅好像也还好。应该是说，我就是喜欢跑车。对啊，你就喜欢跑车啊。对，我喜欢跑车流线型的那种。老爹，你是喜欢什么样的车？我喜欢跟我人车一体的车。讲这什么超龄的话？真的，我试的车大概至少上千部，所以那个车哦，开起来，我觉得如果觉得不好开，我就会觉得我不喜欢开它。底盘太软啊，回馈不好啊，路感模糊啊，高速开起来飘飘的啊，风切声太大。或者是找功能找不到啊，不直觉啊，
我不喜欢。哦，这个我很龟毛，超专业，对，但你不喜欢修理车，喜欢跑车，我就是专爱跑那个修理车。我真的没办法开跑车，觉得好低哦。嗯，而且太窄了，你又很大一只。我说身我说身高，我说身高很高，我说身高啦，身高啦，就是身形。是巨人族那里。我觉得今天晨曦来，你对我们大家都变了。对，是啊。今天只有晨曦有选，讲话难听了哦。不会不会不会，没事没事。对，我觉得修旅车就开，我觉得大家每个人选什么车的习惯呐，对不对？但女生开的车跟男生开的车应该选起来又不太一样了吧？对。你们的老公在买车的时候，或是跟你们在买车的时候，什么最大的不同差异吗？像我啊，我就喜欢开那种比较安全的，有 ABS 或者是那种比较宽敞的，就像那个小珍姐的那个。修旅车或者是那种大车，福斯那种大车 T4 我很喜欢，因为我觉得那种空间大啊，我觉得脚还可以翘起来。我也是觉得这种就是宽敞，而且那个视野高啊，我觉得那个碰撞率我觉得比较小。对，对我来言啦，可是我儿子不是，我不是我儿子，我那个老公哦，他很喜欢那种七彩霓虹灯，你知道他把车子改成，你知道那个点烟器吗？点烟器他给他改成很多的 USB， 然后 USB 上面又插了很多的灯，然后那个灯可以变成红色。红黄，然后也可以闪两次，然后有闪三次的，对，然后七彩霓虹灯，我就很忙，我就很无聊哎，而且我觉得那个光害啊，会影响到我开车的那个，对，可是他觉得这样子很趴。另外呀、啊，另外呀、啊，他打开那个车门，感觉他是会这样的，打开车门下面就一个投影一个东西，我觉得投影一个照明灯，我觉得是 OK 的，不是，它是一个灌篮高手的那个，而且又不明显，我问那个要。干嘛、啊？嗯，对啊，我都给他拆掉了，然后被他们撵。嗯、他说我浪费钱，是他浪费钱吧？他浪费钱装在先呢、欸，对，是啊，有点确实有点花。我也喜欢开大车，我每次去美国都要租那种七人座的那种休旅车，美国国安局在开的那种大车，好大，我就觉得开起来很过瘾啊，有安全感，有安全感这样。但我觉得你们都有注重一些就是细节，但我就比较无脑。我那时候就是看上一台车，我只是因为它颜色很漂亮，我就很想买它。然后可能它是那个进口车，然后我就说，哎，我好想要这台哦。然后我老公就说，你都不用想想看它好不好开嘛，然后都不用想说哦，它以后之后的就是一些照顾它、一些维修的费用会很高，或者是你可能要转卖的时候、二手的时候。价钱就不漂亮了，然后我才想到说，哦，有这些事情哦，我只觉得它外观漂亮，我就很喜欢。这是什么颜色？香槟金面颜色跟你的价差。你卖掉的时候价差会有大概差10%，因为还是黑色、白色好卖。对，他就说你这样二手卖，其实这价钱会比较黑白最好卖。所以如果业代跟你讲说，哎，这个色是今年什么特别色，什么对，那然后还要加钱买，我建议是不要，除非你钱已经多到爆炸，没有再想卖，多到没有地方花的时候。对啊，玄玄就是这样了，他们是只求要跟不要，他只想要在香槟精里面喝香槟。我就会很注重车子的稳定度，就是因为你小孩都会坐在后座嘛，对。然后你在开车的时候，只要稍微有一点速度，你就会觉得那个车子如果它不够稳的话，它就会晃，飘飘的，然后会飘，然后那种感觉你就会觉得开起来你会有点不安全感。那就是我刚刚讲的、啊，你开起来要人车一体嘛。我爸曾经买过一部车，然后呢，进口车哦，300多万。然后呢，我这个人是不太晕车，我就每次坐只要坐后座。他开我就晕，然后我老婆也晕，然后我爸就说，哎，拜托，我这车300几万呢，怎么可能每次出来都晕车？我说啊，不然来换我开，换我开。他说好，结果呢，我开没5分钟，他说哦，我也晕了。所以你看，对，所以买车真的要带你的家人，常常坐这部车的人去试乘，啊，前后特别是后座，对啊，这样才不会买错车。你要买错车，老婆坐后座或者坐旁边，晕的时候你就受不了了。哦，你给你买杯 Z， 可是我一直以为晕车会是跟驾驶有关呢。也跟驾驶有关，但是车辆占一半的原因。如果比如说像你喜欢开大车，大车通常高的话，通常悬吊会比较软一点，特别是休旅车，像他开的超跑就不会。那车悬吊软代表他车子晃的幅度会比较多次嘛，所以你坐在里面说哇好舒服哦，但是晃的程度大，过没多久就晕了。好，所以还是建议是大家一起去试车啦。OK， 但其实讲真的，试车有时候就是试一小段，或是对啊，你可以建议他说我要绕3次。
然后呢，跟最好地球，我要绕三次，可以可以，没有问题。会不会在2080年的时候回来了？对，你可以跟业代建议说，我一定要上快速道路，或者是上高速公路，因为你开快才会有不同的感觉。你如果都是市区50公里内，其实每部车开起来都不会差太多。对，你可以跟业代要求，可以，其实是可以的，不会加钱。好的。